今天早起我这个车哈，一大会儿突然间不知道为什么突突了这么几秒钟，谁知道这个打火是突是为什么？原来一打火声音挺好听的，就今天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们今天呢离开了巴素的露营地，直奔巴素的来古冰川，看看今天这个路上啊，它还出什么状况不？此生必加318。看这车，这坡上不去了，倒回来了。穷谁？把油箱盖拧开。把油箱盖拧开，放上气儿。谁说汽油车好，爬不上去了吧？还是我这柴油车动力大。哎，我这早起这车突了2声，这一路也没事啊。我现在走到现在的话，看看这大下坡啊，还是没有任何状况啊，就是早起突了2下。我们现在行驶在318的巴素的冷区，现在的海拔是3900多。刚才看见一个轿车，然后 SUV 啊，下坡没劲儿，没上来，倒回去了。我们现在车还没有那种反应，就是早起有了那个冷车一打火，突的声音。评论区的老铁们，知道突声是为什么吗？大家看看外边的景色啊，直接翻吧。这地方可以停车露营吗？这不这儿有一个车。看看我们这一路走的这个路，从巴素出来一直到然乌湖，应该是好路不多啊。318路上都在修路，还有这种泥沙的路，天还下着雨，远处都是雪山啊。看看车外的温度5度，迈速表啊，正在攀升，海拔4000，快到4500了，4400多。今天预报巴素2天有雨，还真的来了。我的天，巴素的路还真是有点不好走，看看，我的天，摩托车的这旅行的，骑小电车还。下雨这骑摩托车的开始换装了。这下着雨呢，然乌湖怎么玩呢？老天爷帮忙吧，别下了。海拔4000多米啊，还有10公里就到了然乌湖了。还别说，这破道是不是真的考验柴油车的捕捉器？会不会在这种这种破道上低速行驶是不会是有问题？但是说它在一直攀升爬坡的话，必须得给大油门。为什么说西藏穷呢？有山有水有河流，怎么会穷呢？看奇怪不奇怪？常年的雪山，山上竟然有植被，还有绿色。将左转进入559国道来古冰川。怎么走出318的，还怎么回来？这段有回头路。沿559国道继续行驶13公里。哇，这是冰川景象。低温高海拔啊，考验捕捉器的时候到了。原来这边有一对夫妇带着个小孩往这儿，那个也是卖这种东西，卖那个串什么的。然后我买了他2串，反正啊，不花，没事儿。
哎，有雪崩，你要有幸能看见雪崩，我在这儿看见雪崩了。我5年前在这儿看见雪崩了，好美啊，太漂亮了。我在蓝屋雪山等着你。哎，我刚说今天是看不见那个什么，要是太阳一大太阳一出，就是有雪崩才好看呢。老公，你回头打个招呼，快点。看，人家这种旅行，既挣了钱，还观了景，美。从318下到559国道，一直到来古冰川的路还是比较好走的，一路都是冰川湖泊，挺漂亮的风景。来古冰川门口打个卡，我们就往回走，赶女司机开车。出来1个月了，也就是说从我家买车到现在，这是第一次方向盘握在我手里。是不是你司机开车更飒？如果是的话，给我点个关注，明天我还开。